自从抠门老板在办公室装了这台空调，午睡更舒服了，打游戏状态更好了，还给家里省了电费。自从办公室里装这台空调，员工为了蹭这点空调，天天自愿加班。科技有温度，吐槽有风度，测评很鬼畜。这里是主观独立不用方的黑丝科技，我是丝姐猪猪。今天我们要来上手体验的是海尔3匹变频立式空调。海尔这台空调能效属1级能效，制冷速度快，省电能力也很给力。室内安静时，空调运作一直能保持静音，不像之前用过的空调，总会时不时传出很大的送风声。空调送风方式左右6种，上下8种，组合48种送风角度，出风轻柔不直吹，让人一直吹风一直爽。而且因为送风口加宽加长，送风的面积也更广，可以避免产生气流死角。不要小看这个送风的角度，无论是你女朋友和你近身肉搏，你说是游戏重要还是我重要？当然是你重要啦。又或者是站在远处跟你隔空对峙。你为什么爱手机，不爱我？你冷静点，你不要伤害无辜。把枪放下，我们不要生气了，好吗？我们去吃饭吧。他都能无死角的让你女朋友冷静下来。哎，好热！你个渣男，为了游戏抛弃我，一个人冷静一下吧。空调机身里内置的30目高密度过滤网，比普通过滤网更能有效的阻挡灰尘。拿到手后，丝姐瞅了下，海尔这台空调区别于市面上常用的普通立式空调，最大的亮点莫过于它支持4清洁功能，有冷膨胀和冷凝水技术加持，脏东西更容易从蒸发器剥离。再搭配上56摄氏度高温除菌，尽享好空气。自清洁除菌率达99%以上，除尘率同样也达到了99%。都说夏天一到，这条命就是空调给的。可是长期待在空调房，人容易得空调病。空调长期不清洗，容易滋生细菌，吹出的风不干净，制冷制热效果差，加大电量损耗，同时减少空调使用寿命，还会对有鼻炎的人极度不友好。所以，如果你也有这方面的困扰，可能就要考虑一下，是不是这类家电的清洁工作没有到位啦。话说，你家里的空调清洁频率是多久一次呢？弹幕里告诉丝姐吧。至于其他亮点，丝姐觉得 PNV 舒适模式也算是一个。PNV 模式可以通过遥控上的 PNV 按键，将采集到的温度、湿度、风速、热辐射、着衣量、活动量等参数，通过 PNV 智能控制系统处理后，按使人体达到最佳舒适状态的条件而自动运行，变身成为最了解你的空调。这样一来，我们也不容易因为室内忽冷忽热而感冒了。智能空调必备的 APP 远程联控功能，它也有，在软件上实时查看空调用电量，也可以远程的操控空调。比如在下班的路上，可以提前用手机打开空调；如果出门上班忘记关空调，同样打开海尔智家 APP 就可以啦。当然，远程给男朋友冷静一下也是没有问题的。游戏重要还是女朋友重要？那当然是女朋友。没有游戏重要啦！哇，怎麼突然間尖寒尖凍嘅？总的来说，海尔这台3匹变频立式空调在性能和外观方面基本没得挑，同时标配主流的1级能耗、变频科技、3体功率、PNV 人体舒适系统等功能。如果你想给家里购置一台能够长期使用，并且上档次、品控、保修都有保障的空调，丝姐觉得海尔这台空调是不错的选择。对了，在5月11号，海尔京东店的巅峰24小时活动购买会更加优惠哦。好了，本期海尔3匹变频立式空调的上手体验就到这里，关注我们可以了解更多。如果你有其他产品想要体验，欢迎联系我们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